个是交通工具趴套，我们来看看啊，会有什么交通工具？发生了什么事呢？警察车，哇，有一个老奶奶，他们家狗狗不见了，她就跑去跟警车说，我家狗狗不见喽。接下来翻翻，狗狗不见怎么办？哦，警察车就开始帮他问哦，有没有人看到狗狗？然后就有人说，哇，他看到狗狗坐公车哎，公车你看，要上公车，然后这样拉会怎么样呢？出发了，关门，出发了。好，换你试试看，拉拉，拉，哇，出发！好，骑回去。他们来到哪里呢？这里应该是工地吧？有什么？挖土的，挖土机哦。哇，这是什么？消防车。消防车上面的这个是云梯，可以拉看，拉这样子。哇，这样子鳄鱼就会动，你看，鳄鱼消防员出动。他说呢，消防车说旺旺跟救护车一起走的。哦，对，他上去救人哦。还有什么？有人在开车吗？哦，有蚊子。